救想回去啊？有条件的。你就是真仙子，你帮我完成个任务。这些任务、时间、代价都不重要，我都答应你。我现在就是要回去救他，你懂吗？懂。 可是，如果你这段爱情最终会悲剧，你还答应吗？到时候，所有的痛苦都要自己一个人担了。少废话，我答应你。

的那那么醒来瞬间，又心跳放开。你这女子好生无礼，本公子你说抱就抱。 老实交代，这是何处？你又是何人？为何本公子会出现在这儿？你不认识我了？本公子需要认识你。我是南星，我是你的女朋友。 熄灭小蝶，你要去哪？本公子爱去哪儿去哪，谁敢拦着？你怎么会不记得我了？哦。 我懂啊，你是被本公子的美色所吸引。哼，好，我理解，爱美之心人皆有之。不过我丑话跟你说在前面，如果你再跟着我，别怪我让你身首异处。你就是夏无敌。 我不仅知道你是萧无敌，我还知道你是合欢公子，江湖第一号大魔头。你以为你自己是从五百年前穿越过来的古人，但其实你是我小说里写出来的人物，是我跟上天许来的一段刻骨铭心的爱情。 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是这个世界上除了我妈以外，我最亲近的人，是我唯一一个敢鼓起勇气表白的人。你是我这世间最想念的人。一派胡言。 你别再跟着我！我告诉你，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我也不想听懂你在说什么。